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飞。今天我们要来玩重返未来1999。那这个游戏相信很多朋友跟我一样期待已久啊，因为这个游戏它真的是在 YouTube 或 TikTok 上面广告打很大，重点是它游戏广告非常的好看。那我们等等再玩一场，给大家简单介绍之后，我们会跟大家分享一下礼包码部分，有十几个礼包码等待着各位去输入。OK 吧，那这个游戏呢，它事实上我觉得算是稍微动脑，但是又不会到太严重。OK， 然后还有很多主线和支线任务是蛮多元化的，然后它也会在路途中就会跟你说，哎，可能有些时候要怎么样去打会比较顺一些。你看，可以看到，它这边只要移动两个同星级的咒语，就会合在一起。你看，所以像是一星和二星，二星和三星。我们先驯育激情。这样打一个。接下来就会要等一下，他好像有教学。我们简单配一下，因为这一只的技能是，我这是攻击全体。然后如果你要想指引技能的话，可以把它长按就知道。我们就再打一场，因为这个只是小教学部分。还有雨滴就抽奖的部分。那在下一部影片呢，我们也会去抽奖给各位看一下。我们运气怎么样？因为他30抽必出六星角色，这个很重要啊。然后他路上都会送你一些四星、五星卡，但是当然打到后期，大家要的都是五星、六星啊，所以抽奖还是很重要的。我们用这一关来简单示范一下，好，然后剧情都还不错，对，他剧情真的都还不错，然后画风什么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有时候都会跳过了。那如果是剧情党，我觉得这个剧情是蛮符合大家喜好的。那如果你是游戏党的，接下来就要进入游戏了。跳过。哦，所以这一关没有打。好，那我们就这关做个简单的示范。游戏档就直接 skip 跳过了。因为我们目前还没有一个适合的。对，我先去提升一下角色。提升角色就是用这个，就像铜钱和灵感一样去提升，然后顺便解一下任务。因为他木得要15等，正好也有任务。好，出发。然后呢，如果你同样的你可以去移动，但移动也是要算次数的，所以建议如果没有需求的话不用乱移啊。好，先简单凑。有没有，通常我跟大家分享我的逻辑，一开始先上 buff， 对，因为这有点勇会合在一起，然后两个临近就会合在一起，先上 buff 之后，然后上一个群攻的。这是我逻辑啊，因为 buff 它的 buff 还蛮好用的。然后这边趁机把两个合在一起。然后 buff 是两回合一次嘛，所以可以去注意一下，不要让 buff 关掉。现在我也会上个 buff， 因为它有两只，所以可以用这个来放一波单体技上去。
This gives power to thee. This is your gloomy fate. 然后就是要等他打一下，然后这个就是他的特殊技，那你长按都是可以去了解他的技能到底是什么。那我现在可能觉得，哎，这一只很适合用这个，用这个简单处理。可以看啊，攻击力比原本还要高多高很多啊！好，我们放个好，这样群体攻击，然后第二张也是群体攻击，然后这技能真的蛮好看的。不知道有没有打过一个叫 Online 游戏，我觉得它很像以前那种网页版那个叫 Online 游戏，但是战斗方式又不太一样。先上个 buff， 好，最后再来个单体攻击，这样，然后就按照顺序施法，所以如果 buff 直接放第一个。轻松处理，这样就战斗结束了。我们练习一下，然后补习就是他一些技能。我们打完这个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礼包嘛。应该是蛮快的啦。通常这种时候先上个 buff， 看一下哦。I believe in you. Socialize. 攻击。好了，我们打在研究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礼包码部分。再试一次就好。再一次，各位，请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哇，爆了 GG 算了，先退出。先退出战斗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礼包码的部分。那如果你要输入礼包码，首先你要先知道礼包码在哪里嘛。所以如果你要输入礼包码的话，很重要的，这边，对，按到了，看左边有一个设置，打开来，打开有没有看到兑换码奖励？那各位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一张图就是他在预约的时候突然出现的礼包码，哎，我就把它截图下来了，因为其他地方不知道为什么后来就都没看到，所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我们就随便用一个，可能这样就完成了，非常容易。我们随便用是 Time 1999嘛，那这些礼包嘛全部都可以使用的。
OK， 所以如果你有需要朋友就可以自行去使用。那下一支影片我们就会来实测一下抽奖的部分，因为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大部分都 OK 了。等一下哦，我们抽奖的部分就是用征集嘛，那征集的话你只要十个这个像兔子一样的就可以去征集，那我们目标就34，就来看会抽到什么六星角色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下支影片内容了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